我爸很爱说话的。我爸爸戏份很多。爸没啊。哦，爸，我现在在录节目，所以你得先跑动哎，得说普通话。哦，站住！那个他们那边现在怎么样？好，可以吗？一直挺好的，就是。我挺想你们的。我怕你等一下那个什么事情，我老是打电话打不通，我很担心，你知道吗？没有什么事，今天你们住什么可以，挺好的哈。一切都挺好的。那你照顾好。我们家里今天就家里老是担心的不得了。我在前几天的时候，我说你的。没有跟我说到里面去哪里，我都没话都会追我们。没有没有，这里会收手机，就是我们要全封闭的那个录制。所以我打电话来问，打电话来问你和妈妈身体怎么样？挺好的，挺好，挺好，你不用自己担心这方面的哈。我发微信哈，我那个认真去做这个事情。我们会支持你哈，会支持你哈，你安心哈。家里房子盖差不多盖好，你放心，什么事情好好好好好，好那边做好好好好好，那你们好好照顾自己啊。我们必须肯定会做好，没问题哈。好好好，那你在前面别讲哈。好好好好好好好，好嘞，好好，再见，好好，拜拜。